第四个症状，咳嗽没痰，却总停不下来。不少人说自己最近咳得厉害，可又咳不出什么东西来，嗓子还干干痒痒的，这多半是肺阴被伤了。中医说肺为焦脏，最怕燥热，病毒入侵后，肺阴被消耗，津液不足，就像花缺了水，一吹就干，这就容易引起干咳、久咳。每天蒸一个雪梨试试看，雪梨切块加10克干百合，隔水蒸20分钟，润肺又养阴，能让肺部喝饱水，咳嗽自然就会减轻不少。